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曼妮。合作社的鹰嘴豆呢新上架，那很多人在问，那要怎么做啊？怎么煮啊？所以我会开课教大家，然后这边会先简单的跟大家说一下鹰嘴豆的应用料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它煮好的水会有一点略呈冻状，因为它有很丰富的植物蛋白、多种氨基酸、维生素，所以你会看到我们在vegan 的那个蛋糕料理啊，我们会拿这个鹰嘴豆水来替代蛋白打发，所以像我自己的话，我会把它鹰嘴豆水，然后再加鹰嘴豆，我会一起吃。然后这个是我做的一个很简单的示范料理，就是我们可以拿鹰嘴豆，然后再加上蔬菜，我用的是花椰菜，你也可以用红萝卜啊或其他的来把它做成蔬菜煎饼。这里比较特别的是，我用的是米谷粉，大家都知道我很喜欢米谷粉这样东西，所以在很多料理里面我会用米谷粉来替代面粉。然后这边看到的是鹰嘴豆泥，这个是跟花椰菜一起做的，你要用任何蔬菜啊，你喜欢的其实都可以。那鹰嘴豆呢，它可以比如说蒸啊、煮啊、炒啊、泡汤都可以，也可以用烤的，我做很多料理给大家看。面对新的食材，我们不要害怕，我们大家一起来做，我们在课堂上见咯，拜拜。